2002年的10月18号回来台湾，在那边6年3个月，加上之前我去纽约支援，1994年去纽约支援联合国案6个礼拜，我住在 Grand Hyatt， 所以我这个那两次的经验让我跟联合国的工作产生了连结哦，也第一现场的感受到台湾处境的孤立跟你共同得被拉保赛那种感觉。你知道我们那时候敲门有多难敲，敲到你头破血流，没有人理你。我打电话去很多代表团，其实我是台湾，我们这里是台湾什么什么，我们不会讲中华民国了，那时候就用台湾了啦。哦，说我们是台湾这个什么。